哦吼，猪哥搞空调即搞辣空调。大家好啊，我是猪哥。要拆几台啊？从这边拆2台，拉到八栋那边去。那边2台不好拆了，太重了。怎么拆过去就怎么拆走了，没办法，太重了。多少心的滚烫，开不住花江。小区这边物业管理处的管事的叫我们过来，把2台空调兑换一下，把样板房2台3P毅力柜机拆掉，然后把现在这2个样板房海尔3P柜机换过那边装上去用。我问物业这个管事的帅哥，为什么要相互调换呢？3P换3P有什么不一样吗？然后这个物业管事的就说，上面领导说毅力那台柜机不好看，所以说要把这2台3P的海尔柜机换过去那边，这2台比较好看一点。开发商上面的领导说一句，这个空调不好看，那就要把它给更换掉。把3P的毅力柜机拆下来，把这个海尔柜机装回去。就是这台毅力的3P翻柜啊，这也是3P的柜机，上面的领导说不好看，那就要求我们过来把它给换掉。现在就把毅力的柜机拆出来，然后同样的位置，同样的地方，内机外机安装海尔的回去就完工了。这个活就是这么简单。嚷的命运的道场，谁曾燃起希望，烧一片荣光？多少心的滚烫，开不住花江。红的人最迷茫。头发那就没在前，不了泪如荒唐。你抓住啊！帮我。这一生一般一般算了，不是年少不疯狂，只是岁月太荒唐。就怪那岁岁流浪。现在第1台已经装好了，这个款式，这台海尔我也是第2次见，看起来好像有点怪怪的感觉，但是也有人说这个款式确实好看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说。现在在另一个房间拆3P的毅力柜机拆出来，然后再把海尔的柜机装回去。一生一般欢乐，一般酸了，不是年少不疯狂，只是岁月太荒唐。都怪那岁岁人老，看不起。现在2台海尔的柜机都装回去了，这海尔空调在远处看起来还是有那么一回事的。这海尔空调这种造型怎么形容呢？感觉真的是怪怪的。小蓝这2台柜机就是拆下来的，然后换海尔上去的。现在活已经干完了。哎，今天又多挣几百，生活多姿又多彩。